8月29日 ，ESPN 著名记者罗在自己的播客节目中暗示森林狼球星吉米·巴特勒因为拒绝承诺本赛季结束后续约森林狼，森林狼管理层不得不考虑交易走吉米·巴特勒。沃的消息一向准确，此爆料一出，立刻引起轩然大波。巴特勒对森林狼的年轻球员不满已经不是秘密。森林狼在季后赛以1-4的大比分被休斯顿火箭绅士横扫出局后，巴特勒对唐斯·维金斯的失望便浮出水面。巴特勒更是直接在推特上发表了这样的言论：领袖的职责之一就是给迷失方向的人指明前进的道路，而我身后这些白痴看起来都已经迷失了。森林狼球星吉米·巴特勒其实也难怪巴特勒尚未离队便发出如此偏激的言论。唐斯和维金斯二人都是撞秀出身，拥有绝顶的天赋，这是守了最后一位的巴特勒无法比拟的先天条件。可巴特勒凭借自身的努力，逆袭德里克罗斯成为了公牛新大哥。上赛季开始前，巴特勒被交易到森林狼，成为年轻的唐斯和维金斯的导师。可唐斯和维金斯的态度无疑令人失望，懒散、萎靡、养生成了他们两人的代名词。这两人的气质与顽强、坚韧的巴特勒恰恰相反，这也难怪巴特勒会瞧不上这二人。巴特勒对唐斯、维金斯感到不满。再说到森林狼的主教练汤姆·希伯杜，以长时间使用球队主力球员而闻名，在公牛时便一手用废了罗斯。公牛解雇希伯杜后，巴特勒好不容易逃离希伯杜的魔爪，命运弄人，没成想又在明尼苏达这个小城市他乡遇故知。上赛季巴特勒以场均 36.7 分钟的上场时间与雄鹿的字母哥并列联盟第2。巴特勒再强硬也是一个正常人，当自己奋力拼搏到流尽最后一滴汗之时，队友仍是一副萎靡不振的模样，任谁也无法抑制怒火，更别提激情似火的巴特勒了。今年夏天，巴特勒拒绝了森林狼为他开出的一份为期4年价值 1.1 亿美元的丰厚续约合同，这已经算是森林狼能为巴特勒开出的最大合约了。明年夏天巴特勒又长1岁，想要拿到这样合同估计不会像今年这么容易，但巴特勒还是选择了拒绝，可见其离队决心有多强烈。巴特勒拒绝森林狼丰厚续约大概1周前，巴特勒被爆出对加盟湖人持开放态度，这样公开的示好他队，无疑给森林狼管理层浇了一盆凉水。保罗·乔治在步行者时，科怀伦纳德在马刺时都爆出过这样的言论，最后都离开了母队。相信巴特勒也是有意效仿这两人，争取早日离开森林狼。巴特勒的下一站是湖人吗？如今若爆出巴特勒拒绝向森林狼承诺续约，更是很可能直接成为交易的导火索。如果森林狼不交易巴特勒，任由其明年夏天以自由身离开，那面对森林狼的将会是竹篮打水一场空的局面。用于交易来巴特勒的筹码潜力，新星扎克拉文也会成为白送公牛。相信森林狼很快就会做出行动。那么巴特勒的生涯下一站会是哪里？我们不妨拭目以待。